是，喂，其实是一样的，是不是？卡住。哦，吓我一跳！有一只，对，我听在到声音。他庄园附近，你左转。哇，踩着狗物上来了。那 I 呢，就是 Vs 乘上 Is， 那 Is 就是等于输入的电流，也等于输出的电流啊。这输入的电流有下来。一样啊，所以应该一枪。两枪。倒了。为了。点过去。点过去。左边一点。是啊。累死了，他还有一个队友。还有一个队友。冲啊，手刀冲啊！好，等一下。是等于周期的导数，所以也是固定的哈。这个电平控制，我们就称为什么 ？P 冒波宽度调变，我们要称为冒波宽度调变，这就是冒波宽度调变啊。所以那个电平控制的下去打屁。30秒，立波区的设计当然就有这样子。所以它有个这边打他。一般的话，我们都会采用什么电平控制比较多，但是吗？这个是比较优哈，电平控制比较优，是吗？当然，我们在做实习的时候，两个都会做哈。我们后面会讲哈。我刚刚已经有秀出来了，那如果同学比较慢来，你就会利用这个55来去驱动一个步进马达。改变它的频率啊，我们后面会讲就是它的什么电路，这电路但实际上是要考虑啊。哎呦。所以输出的平均电压是100的，这个问题，这平均电压，它有效值呢，一般跟值就是有效值的意思，V2跟2 VN，所以现在要有 VCH 要考虑。VCH， 所以就是要减掉 VCH， 这就是根号 K，VS 减掉什么 VCH 就是等于154.15的嘛。好，同学这个问题。这个效率呢，我们看一下这个转换器的效率，效率就是 PI 分之输出的功率 PO。难怪他没有反击能力。R 分之 VO 平方，这个 R 分之 VO 平方 ，R 分之 VO 平方就是我们输出的功率。那 R 是等于 VO 呢？刚刚已经算出来了，154.15的。好了。那我们的 VO 就是等于 R 分之154平方，也是0.5再乘以什么？他刚才讲话了。这个答案都一样啊，就是236。说你过去了。236。就在附近而已。同学这个问题，再乘以什么？这 VA 220减到这就是我们刚刚讲的 VA， 其实就是 VA。我气的。我还想跟他玩一除以 R